到底在哪儿呢？二殿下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奴婢是司日司派过来给您送衣服的。你走错房间了。难道像太子殿下一样，误事在衣服上？哦，是奴婢一时糊涂走错了房间，还请二殿下宽恕。东西放下就出去吧。出去？就这么出去，我怎么找到我的图案呢？蒙他一身茶水，就不信他不换衣服？哎呀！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！干什么？毛手毛脚的，谁把你派过来的？奴婢是中暑了，头晕没站稳，冲撞二殿下，还请二殿下恕罪。是鹿，居然在靴子上！哎呀，二殿下靴子也湿了，快，我给你擦擦。没错，就是他。你又干什么？想挨板子吗？剧情碎片收集完成，瓦兹使团的比武大会解锁成功，惊不惊喜？一比一吧。奴婢刚刚一时莽撞，还请二殿下宽恕。二殿下仁慈，一定不会怪罪奴婢的。那奴婢先告退了。站住！啊，二殿下还有何吩咐啊？谁让你走？你把这儿全部给我收拾了，全部给我重洗。哎呦，我把这堆衣服给忘了。拿去，还有这件，这件也脏了，给我拿回去洗了。你看什么？有没有？什么都没看。我告诉你，下一次你要是再这么冒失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。嗯，殿下教育的是，奴婢这就告退。虽然目的达到了，但是又多了好多工作呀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这明显是有事儿。哎，这天色也晚了，你说吧，你住哪儿？我送你回去。不用不用。哎，别动，我给你看一眼啊。还好，皮外伤，没伤到筋骨。回去呢，休养几天就好了。哎，刚好我这儿有三七粉，我的伤呢好的差不多了，剩下的就给你用吧。姑娘可真是个好人。你别哭别哭啊！对了，你到底是谁啊？我是樱花宫的小顺子。樱花宫？这件也脏了，给我拿回去洗了。给二皇子当差可真惨。多谢姑娘今日相助，他日姑娘若有需求的话，我一定全力以赴。好说好说，回去赶紧涂药吧。两位姑奶奶别磨蹭了，比武马上开始。二殿下一会儿见不到伺候的人，又要发火了。我的这条腿小顺子，你放心吧。云卓，你也别怕。我跟你说，今天这比武大会，大家的关注点可都在台上，没人管我们啊。是谁？给我滚进来！啊，快走啊！哎，还不快进来！姑奶奶救我！二殿下这语气就是又要发火了。不是说好你今天给我放假的，我先走了。磨蹭什么呢？过来替我更衣。
你是中暑还没好吗？怎么手脚这么不利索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谁。比武大会在即，你溜进来到底是何居心？众人都说二殿下智勇双全，骁勇无敌，是新民第一勇士。奴婢可真是扬了这旗啊！ 此次比武大会关乎国家的颜面，奴婢相信二殿下一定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，所以奴婢想尽自己的微薄之力给二殿下加油助威。你对老四也是用这套说辞吗？啊，二殿下，你怎么受伤了？这还不是你的杰作。 我早知道当时就应该把你给处理了。哎，这三句助无声的人设，林珠到底看成了什么了？